读空是这样哈，我进哦，我进哦，我放喽，我一接完安居香，我查理宝，对不起，太冷舒服了。哦，看到这 OP 的血量，感觉就很舒服了。一样，有水的先干掉这一只。这个星座就留下来，我们看看这一对到底有多稳呢？平民百姓来为大家示范一下这对的稳定性如何。刚不然全体了，不过算了。感觉是蛮稳的哦，因为血很多，因为超多血的。我一稳的时候，那个转珠就变得很快了，我也不晓得为什么。好像真的蛮稳的，感觉压力就不是很大了，这个转珠就速度就会变快了。这个谢谢那个玩家的提供的队伍提议的队伍哦，因为刚刚蛮多人提议的啦，那我就是按照我们观众建议的这个试这个龙队来试试看哦，毒龙。第一关喜祭我就有感觉了，我是真的是觉得蛮稳的。这个其他还没用过的玩家可以参考看哦，大家都推毒龙哦。我看明天就是大家都换龙哦。啊，我这是外骨在要调啊，龙力招了。因为我血多啊，按照百分比去补的话，我那个补出来的血量也是蛮可怕的，就一次补一两万这样，啊，扣10%才4000多啦，照这个比例来讲算是，因为我是第一次用这个水龙石当头的，基本上今天是我的处女秀，有没有？因为看过实况应该都知道，我从来没用过这一对。可能玩过也没通关，因为这对特性不是很熟悉。嗯，外水龙外龙石这样可以啊。龙队灭炼可以吗？灭炼应该很困难的，我这个都满等满技耶，除了这只以外啊。哦，然后龙队有个好处哦，就是你那个第二关的时候，你在洗技能的时候，你不怕说被很多只打，因为它只有一只有攻击力而已。哦，只有一只暗龙石有攻击力，所以不怕。毒龙配水龙石加暗炎，应该那是尾王应该在爆发应该不错啦。这边我们要绿珠哦。因为我，绿珠，龙哥听说可以连续开哦。龙哥，靠奶奶！我不想笑了，因为下面很多暗珠了。我来试试看可不可以干掉他哈！
新龙队一二关很麻烦，尤其是第二关消心珠就会攻击一直被反击，打趴的爆发带走。宁珂可以存技存爽，查理宝要转三鼠哦，谁？我、哦，有啊，有三鼠，谢谢你，我真的忘了，55万就过了，没压力哦。要、要开查理宝啊，开无所谓，下一关也可以再用。哎、欸，真的还蛮好打的，嗯，真的很简单。那我这时候应该是绿珠一下吧？不要把我暗珠消掉啦！哎呀哎呀，哦，好强哦！哇，他你妹的，看，根本就不用开爆发啦、啊！哇操，毒龙真的 ，perfect， 哦耶，小掉一条了，而且我还可以补血哦，这是重点，所以先打好，啊打我打我痛，技能完全不用开呢。哎、欸，我转错了，无所谓了，无所谓。哦，这毒龙真的，哦、我真的是第一次用毒龙，我还不晓得这么好用哎、欸。查理宝没练可以吗？我这是几级啊？我也不知道、欸。但是我可以肯定的告诉你，我刚那个火一阶是刚升华而已。就亏了给他丢啊！因为他很妙，是完全不给我那个。不给我按珠啊，没办法扁他。查理宝17 CD 17还是零死哦？看我 CD 多少？哎、欸，我4哎、欸，哎、欸，对你比我少、欸，那你比较厉害。哦，我看明天大家都用毒龙队了哦，真的，百姓这样打都很轻松了，你们应该打得更轻松，对啊，平民3到5 combo 你啊，对吧？哎，重点是这边回复力给你归零啊，那、啊、只有这一队可以用这种趴树的去补血，而且是补很多啊。都补下了，反正我 CD 很短。而且升华是新珠掉落率啊，提升了。哦，那我这队这样目前看起来稳定度还是蛮好的。如屋倒满水队，哦，那应该蛮刺激的。我想过。攻击力感觉就是比较不足一点，哦，所以我没有打算用道门的队伍来做通关的这个示范，因为我比较喜欢用稳定度高的啦。我不晓得那队稳定度是不是高啊？但是自己来看，感觉好像不是爆发，我怕爆不过啊，伪王啊。对啊，下一关是什么鬼啊？自残28，哦，欸，真的好像还蛮好打的呢。
好，这个谢谢各位观众跟我提供的这个队伍，各位观众哦，因为是蛮多人提供的，代表这一队真的是蛮好打的。留暗珠哦，为什么要留暗珠？为什么要留暗珠？对啊，这关不是自残吗？是留新珠吧？嘿嘿，五回合之后才留暗珠哦。吕布啦，吕布90%那一只嘛。靠，撞到自己的手指头。我怎么觉得我发现血越来越少，转火的。留暗珠呀，留暗珠哦。哎呦，我如果留了，哎，这回我随便转了。一二三四五六七八，八个暗珠会不会太少？好像有点少，280万，算了，保险起见。一波带走，好吧。一波有没有带走？没有带走。干你老师哎、欸！没带走哎、欸，各位，要吃石头吗？对啊，我刚刚已经好几 combo 嘞、欸，水龙石开，我是没开查理堡啊，好吧，我一波被带走哎、欸。哦、对，我刚才不能消三鼠、欸、要吃屎吗？吃了、哦。可是我刚没看清楚，我没按住哎、欸。我刚没有看清楚哎、欸，因为印象中台面上好像没有很多按住啊。好，听各位的，吃一颗好了。看，真的有暗珠，一二三四颗，你老嘞！哦，有三鼠哦，有三鼠了、哦。那、啊、你还不数，我就数了哦。哦，谢谢。刚应该开查理堡了，应该是的哦。又靠我，我没看我台面珠了，又要洗技能。这时候我就很专心哦。因为我要背我台面上的猪，我基本上毒龙看起来应该是
稳定度是 OK。只是各位要稍微留一下，哎呀，留一下开机的一些顺序。哎，好像没补到。关暗龙死为什么要关？就说不能关啊！啊，对不起各位，我可能暂时不能看你们的打字了哈，因为这时候要记珠子啊。哎呀，没有补到血，没有补到血，不小心跌到。好，哦，我要很专心看。之后他把毒龙关，那个龙死关掉，我再把龙死开回去就好。22874，对啊，龙科喜暗珠啊，就是干掉他的时候，我要龙科了，应该这么说啊。那我现在必须要很多暗珠欸，哈哈，好可怕的攻击力哦！我这样一波可以带走吗？205 59670欸，感觉带不走欸。龙死加查理堡还不叫爆发，是啊，12345678颗，我再拖一回合好了，我就按住不太够了，我再拖一回合。靠，真的也是没掉几颗欸。吹落去啦！我再绿一次。这样够多了吧？哦耶，够多了。来吧。龙科，
哎呀喂，靠，还真的没几颗给我，他妈的，他是施舍给我就对了。最后一波咯，这波没带走，我就跟各位说再见了。九颗啦，掉一下。哦，谢谢，再见吧你，呀 ，KO， 呜，哎，夺龙队很稳，真的，谢谢各位，真的谢谢各位的那个提供的这一队，我是觉得真的蛮稳的，平民三到五 combo 是不是？当然有些时候被逼的时候，不得不多一两 combo 了。非常顺利使用毒龙队通关了，哦，记得 update 哦，更新你的那个什么那个版本哦，龙科才可以一直开哦，不然之前旧的龙科只能开一次，那就没搞头了哦。基本上是应该是可以不用吃石头啦，在那个第阿几啊R4的时候啦。龙科要开下去啊！啊，是啊，龙科要开下去，不然就是你按住要够多啊。我刚这边没有注意到，虽然说有玩家一直跟我讲说要记得开，要绿按住，可是那时候我查理堡没有开，哦，查理堡开了应该是也是可以过，所以这一队稳定性上蛮高的。我自己在用还蛮稳的，对啊，我都转成这样了，还对不对？是不是？